满意姐，我替你照顾一下你的未婚夫，你应该不会生气的。你居然敢吃三帮三勾引我老公，他爱的是我，又不是你这个。你这个信心阳化的女人，你又打我，正好啊！你逼我，卢明宇。姐姐，你就放心走吧，我一定会帮你照顾好你的未婚夫的。跟个死人说这么多干什么？小妖精，在灵堂也敢勾当我？你难道不喜欢吗？刺激！沈婉仪终于死了，我们再也不用偷偷摸摸了。委屈死我的小妖精！哎，如果能给我重来的机会。绝对要让这对渣男贱女付出代价。胡海义要我帮你把门关上吗？行。陆明宇，你就慢慢表演吧。季瑶，季瑶，你怎么敢？要是让沈婉仪发现，那我们……我还有更敢的。我穿了一件你想看的那个。你要听话！你这个贱女人，居然敢算计我！我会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吗？我可不是你，沈婉仪。王总，今天晚上开心吗？开心。放心，今天晚上季瑶肯定会乖乖听话的。哦，就算他不愿意，让他心甘情愿。你不能让他逃出我的屋子。真正想要算计你的人不是我，是你的陆明宇。沈婉仪，一直都是你在搞鬼吧？是啊，你就不怕明宇哥知道吗？你看看，他是相信我这个善解人意的未婚妻，还是相信你这个刚刚做过手脚、差点连累他的心机小三？沈婉仪，他呀，就是个贱人。他是贱人，那你是什么？我是什么？是什么就知道了。老骚啊！